群山万壑赴荆门，生长明妃尚有村。一去紫台连朔漠，独留青冢向黄昏。画图省时春风面，环佩空归月夜魂。千载琵琶作胡语，分明怨恨曲中论。大家好，我是败家女。唐代诗人杜甫从王昭君生长的山村写起，概述了他离开汉宫，远嫁匈奴，独留青冢的一生悲剧。他被视为咏王昭君的千古绝唱。在中国历史上，王昭君是个跨越历史与传说的人物。她不仅是古代四大美人之一，更是民族团结的象征。王昭君名强，字昭君，西汉南郡秭归人，今湖北省新山县。汉元帝时，以良家子的身份被选入掖庭，成为宫女。根据《后汉书》的记载，她在宫中度过了数年冷雨敲窗、深宫寂寞的时光，并未受宠。最广为流传的说法是，毛延寿担任皇宫画工，负责为每位宫女画一张肖像，好让皇帝按图挑选佳丽，以临幸之。因此，许多宫女均想尽办法贿赂毛延寿，唯独王昭君自是艳冠群芳，不愿行贿，乃以自画像惩治。没想到竟引起毛延寿的不满，于是他便偷偷在王昭君的画像上点了一颗大大的黑痣。汉元帝果然因为嫌弃他有一颗明显的泪痣，而不愿召见他。一日，匈奴首领呼韩耶单于入长安朝觐汉帝，声称欲求美人为胭脂。胭脂就是王后的意思。据说当时汉元帝本想以长公主赐婚，但群臣谏言，认为选择貌美但不详的王昭君前去和亲更妥。然而等到临行辞宫时，汉元帝惊艳于光彩绝尘、明艳照人的王昭君，才察觉她粉颊绣叶上并无黑痣。一气之下，便下令把毛延寿杀了。后人说，曾闻汉主斩画师，画师何足定颜痴，宫中多少如花女，不嫁单于均不知。而后王昭君风餐露宿，长途跋涉，经历了许多艰辛，才到达胡家碑铭、牛羊驰骋的北地。呼韩耶单于见到美若天仙的昭君，异常欢喜，封为宁胡胭脂，对她百般迁就宠爱。昭君与呼韩耶单于共同生活了3年，生下一子，封为右日逐王。据说今日的匈牙利、塞尔维亚等国都是右日逐王的后裔。王昭君在黄沙堆雪、胡风掠面的漠北学习筑毡帐、喝羊奶，但在大雁南飞的日子里，仍免不了怀念家乡。她经常手抱琵琶，拨弄琴弦，谱出许多动人的思乡之曲。王安石的诗说：“明妃出嫁与胡儿，战车百辆皆胡姬。含情欲语独无处，传语琵琶心自知。黄金汉波春风手，弹看飞鸿劝胡酒。汉宫侍女暗垂泪，沙上行人却回首。汉恩自浅胡自深，人生乐在乡之心。可怜青冢已无墨，尚有哀弦留至今。”3年后，呼韩耶单于去世，长子刁陶莫高继位。依照匈奴父死子承其妻妾的风俗，汉成帝敕令他从胡俗再嫁傅朱垒单于，又生2女。
长大后接嫁给匈奴贵族。此后，王昭君在匈奴的政治势力已然稳固。王昭君的哥哥王欣、王飒亦拜官封侯，多次出使匈奴，均圆满达成任务。汉朝迎来了近半世纪边城晏毕、牛马不野的太平盛世，胡汉共荣，均拜昭君之功。王昭君死后，葬于大黑河南岸，今内蒙古呼和浩特市南郊，坟墓依大青山而建。传说每到深秋时节，四野草木枯黄，唯有昭君墓青草如茵，青冢因此得名。青冢前有一石碑，上面刻了一首诗：一身龟硕墨，数代尽兵戎。若以功名论，积与未获同。这是从历史的高度赞美他凭一己之力平息战争、安定边境的贡献，可与卫青、霍去病相提并论。现在呼和浩特市每年还举办昭君文化节，讲述昭君扎根塞上，促进民族团结的传奇故事。